最不应辜负，并非风月，而是待付的长远。初见，或许好久不见，一点灵犀惊动尘缘。再见，为何心生怀念？发生在为你落泪之间。良辰美景奈何颜，生水同你看，姹紫嫣红开有限。戏本戏头过尽烟，淘尽酒自言，再续金缘。最不忍忘川，并非长夜，而是破晓前好梦一瞬间。最不能忘却，并非流年，而是回眸的云烟。最不想留恋，并非人间，而是遇见你，划分这世界。最不应辜负，并非风月，而是待付的长远。李公子居然带我去盗宝剑，没想到他是这样的李公子，我真是瞎了眼，瞎了眼。这都什么事啊！真是倒霉。小姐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可能是刚刚被气着了。我看呢，就是你这段时间学骑射学得太拼命了，你本来身体就不好。小姐，我琢磨着老爷的话，心虚。叔兄近来身体不好，就要知道照顾好自己的身体。多谢。对了，叔兄今晚可否有闲情呢？怎么？我带叔兄去一个风雅之地。李公子，这就是你说的风雅之地啊？就是这里啊。这是青楼啊！对啊，不然呢？知道你还带我来这种地方，没想到叔兄也是个迂腐之人啊！唯大英雄能本色，真名士自风流，但求无愧于心罢了。放松。可是这里毕竟是……你不是说你想来看热闹吗？我就带你来看热闹了。既来之，则安之。你说的是选花魁？我说的是，听闻无忌公子大驾光临，小女子有失远迎啊。
哪里有无忌？哎，怎能劳驾无忌公子亲自动手斟酒呢？我来。哟，公子好酒量啊！你就是花魁，你早知道他就是无忌公子。小女子不才，不小心啊，赢了院里的所有姐妹们。至于我们无忌公子嘛，这普天之下，谁人不知，谁人不晓啊？合着就我一个人眼瞎。公子，你说笑了。等，他不胜酒力。美人盛情难却，我今日啊，非要喝个痛快。哎，你不就说你想要追我芍药图吗？我画给你便是了，你就别再为难他了。谢谢无忌公子，那奴家先告退了。你骗人！我本来是无意欺骗你的，只是你说过是带我来看热闹的。我答应你的事自然不会食言。李兄，干嘛带我到这儿来啊？带你去看热闹啊！热闹！哇，流星哎，好美啊！可惜转瞬即逝了。若是日日出现在眼前，又如何能显示出它美丽呢？要是叔兄想看的话，我年年伴你来看。李兄待我真好。是兄弟，别客气。那一直未曾问过，李兄可有婚配，或者是喜欢的姑娘？怎么会这样问呢？酒量会不会太差了？叔兄，醒醒！你家在哪里？我送你回去吧。好烦呐！不回家，不回家！行，不回。没想到你看起来那么娇弱，其实还挺沉的嘛。喂，谁沉了？我问你，你准备把他背哪里去啊？喂，你睡得跟头猪似的，你也不怕穿帮啊？喂，你可不要趁人之危啊！说好的劫仓呢？
长老，青乔，这几日你可见到狐狸了？没有啊，他说他要下山一趟，怎么了？你留在这里，我要下山一趟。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！哎呀，小姐，你吓死我了！我怎么在这里啊？我刚才不是在做梦吗？狐狸，刘云老师，小姐，你刚才不是在做梦啊？不是梦，那是什么呀？你们都在说什么呀？刚刚你还叫我小姐，是不是在玩什么恶作剧啊？哦，我知道了，这里呀，肯定有摄像头，对不对？我们没有逗你。如果是梦，你怎么会在天台呢？你刚刚看到的，其实是另一个世界的你。你们怎么越说越离谱呀？刘云老师，你怎么也跟着说起怪话了？在另一个世界，你叫苏静儿，是一位千金小姐。小桃是你的丫鬟。是我，所以我才会叫你小姐。还有苗里，李公子，你刚刚应该也看到他了吧？另一个世界，难不成这幅画？你给我过来！都是这只臭狐狸搞的鬼。在那个世界你就够捣蛋的了，现在你还来捣乱。我养你那么久，你就是这样报恩的。汪兰，对不起，有些事我没法和你说，我只能让你自己去看。我就是你救的那只小狐狸。狐狸？狐狸？等等等等，刚刚还不是平行世界吗？怎么现在又奇幻了呀？你是只狐狸？What happened？ 小姐，我们真的没有骗你。你不是一直都对你跟苗里的缘分感到奇怪吗？还有你从小到大一直都在做的梦，那是你跟苗里有一段姻缘。不信，你看你的手。你与李公子本是情投意合，谁知老爷极力反对，你们私奔不成，阴差阳错，最终没能在一起。后来小姐你郁郁寡欢，身体也越来越差，不久便离世了。小姐你走后，我万念俱灰，不久也随小姐而去。师父见我可怜，便渡我转世为仙。仙？神仙的仙？我到这个世界来找你，除了想报答小姐的恩情，也是希望你与李公子能再续姻缘，修成正果。不然我也不会那么费力撮合你们了。哼，还不是都赖你，要不然我也不至于这样。什么？你好意思说？汪兰，
你不能跟苗丽在一起，你们在一起会有不好的事情发生的。你还说？闭嘴！什么不好的事情啊？全部的事情我都要知道。你们东一句西一句，感情就我一个人被蒙在鼓里。可是，汪兰，我就是担心你跟苗里越走越近，担心悲剧会重演，所以才把远山禁水图送给你，让你自己去看。汪兰，你一定要相信我，你跟苗里在一起不会有好结果的。汪兰，这些事情我知道你一时半会儿很难接受，本来没打算告诉你，至少不是现在。但既然你已经知道了，也好。苗里他确实与你有一段特殊的缘分，但无论如何，这都是你自己的事情。我们虽然是神仙，但也不能干涉什么，还是要你自己来选择。选择什么呀？我脑子现在很乱，接受不了。你们都让我静一静吧。啊，小姐，不要叫我小姐，我是汪兰，不是什么苏静儿。小姐，给他一段时间。都赖你，臭狐狸！你看我拔光你的毛！你们狐族还有谁知道你来这里？就我一个人，我只想帮助王兰。法器我先替你保管，你可以走了。师傅，你干嘛要放他走啊？我相信他没有别的心思。知人知面不知心，更何况是只狐。现在最该担心的人是方兰。师傅，那狐狸说的到底是不是真的？如果他们在一起，还会像上次那样吗？你们跟他说清楚了？他什么反应啊？还能有什么反应啊？谁都不能这么快就接受。他知道也好啊，反正他早晚要知道的嘛。有些事情啊，我们迟早都要面对。师兄，等那样东西出现的时候，你有想过要怎么办吗？我就是你救的那只小狐狸。那是你跟苗里有一段姻缘。你不能跟苗里在一起。你与李公子本是情投意合，谁知老爷极力反对。又是狐狸，又是神仙的，难不成我得变成二次元美少女战士才行啊？哎呀，不对不对，你不要乱想什么，我的脑容量太小了。难道我们真的是八字不合体质啊？这根姻缘线真的是因为遇见他才……
怎么说倒霉就倒霉呀？远远看见也能倒霉。白痴。你，就你，就是你，出来！哎，我说你干嘛老跟着我呀？我不是担心你吗？我又不是3岁小孩儿，又丢不了，你有什么可担心的呀？别跟着我了。我说了，你别再跟着我了，你再跟着我，我生气了啊！别，你可千万别生气。你也应该看到了，你就是我的救命人啊！我就是那个小狐狸。你说你哪点像只狐狸呀？你们呀都唬我！看到没？这就是证据。我是灵狐一族啊，当年渡劫失败，重新变回了狐狸，结果却误入了猎人的陷阱里。就是你救的我，我真的是来报恩的。就算你说的都是真的，可是救你的那个是苏静儿，不是我呀。你就是他呀。我没法跟你说。不过，你之前说我跟苗里在一起会有不好的下场，可是我看到的都是他们的粉红戏呀，除了一点点小意外。我只知道啊，在那个世界的最后，最后啊，你是因为他而死，所以为了防止悲剧重演，我才来这个世界找你的。那你为什么就那么肯定，那个世界的结果，这个世界会有同样的结果呀？那个世界悲剧了，这个世界也得悲剧吗？就不能 happy ending 喜剧大团圆吗？可是就目前的形势来看，情况并不乐观。自从你们两个相遇之后，苗里就意外不断，还有你也是。你看啊，什么吊灯，汪兰，你一定要相信我，你们两个注定不能在一起。只要相爱，必有祸端。我要回去睡觉了，你走。你的行囊很轻，却说去远行，背着一小片梦境和壮阔的心，擦肩而过几个背影，也路过几处风景，走啊走啊曾经，走啊走啊不停。你要在静谧森林，在喧嚣人群，收集着花语繁星，也细数叹息。谁的儿时虽不年轻，是一段当你远行，空荡的行囊里藏下我姓名。天光短，人生长，常相望，常相望，走过的，留下的，是远方，是远方，路中央，梦中央，在流浪，在
等待的前路弯弯行，天光短，长相望，走过的是故乡，路中央，在守望。